什么问题？我哩只甲大家做一个报告啦，互恁有一个清楚啦吼。莱克多巴胺本底是咧治黑骨的药啊，大家听有详细无？莱克多巴胺本底是咧治黑骨的药啊。啊，黑骨的药啊，伫咱的身体有啥物作用？互咱的血管，互咱的心血管扩张，咱的细胞，咱的血想咧行路。但是你若食迄个药啊落，咱血呼吸上高速公路就走的。啊，你一支杠拢咧走，啊，你会安怎？你会忝？你会破病，你用行的袂忝，啊会欢喜，所以你无代无志，你甲食莱克多巴胺，你食久，你的心血管会出毛病，你的心血管会当用一百单，但是你食迄个物件了，差不多十单，你就出毛病，你就会裂开。啊，裂开，你毛病就会很多。迄猪啊，猪啊的寿命多久，无人知。但是饲猪的知影，伊拢差不多七个月就白啊。但是饲猪啊，四十公斤以上，伊较会用莱克多巴胺给猪啊吃。所以哦，伊差不多食两个月。啊，咱食着，咱那像猪啊，迄安尼拍拍，迄肌肉很大，但是咱的心血管很脆弱，你会当换一巴掌，进东部关联，拢小弟我咧写，进咧写，真少九十岁，真少九十岁以下过生日的哦，拢九十岁以上啊，加咱一尊啊吼。像我这六十外，我无得讲我会活一百岁，但是活一百岁，你的心血管，你因为吃这个猪麻了，你心血管一日干拢是病，啊，你会安怎？因为你痛痛苦，所以莱克多巴胺能不能吃？嗯，未使对不对？所以未使。尽全世界有几个国家禁止？禁止莱克多巴胺进口，全世界有几个国家禁止？你拢无注意听，阮了解说咧，就讲164个国家禁止莱克多巴胺进口。啊，咱台湾，咱这个蔡英文总统吼，伊真正无顾着咱的性命。所以，咱爱家己顾咱家己的性命，啊，顾咱家己的性命安怎？咱无法度，所以就爱怎咧？爱连署，爱公投，叫伊猪肉吃了，莱克多巴胺的猪肉，会使吃袂？安尼好唔好？好。有去连署的举手。王嘉颖。哦，真好，真好。啊，未连署的吼，啊，未连署的，等下会记得写哈，这个很重要。啊！而且我甲你讲一个概念，民进党在执政无用头脑在执政，因拢用脚头。因若拄好代志，第一拢阿强阿英了，哦。第二就讲啥？这国民党马英九爱负责，哦。咱陈廷辉讲，这个大赛唔来，讲国民党爱负责，啊，国民党负啥物责？国民党负责国难，哦。啊，第三，讲时空环境不一样啊，所以莱克多巴胺台湾人较用啊，会使吃啊。台湾人较歹用，同款拢是遐用，唔是讲即摆较用，较早无遐用，本地就总用的，但是你一去加唔当啊，食毒，你就挡袂牢，对不对？对。啊，是安怎？民进党遮立委，因拢会遮团结，有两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吼，因这民进党这立委吼，都有毛病，都有毛病吼。蔡英文啊，知影，你若要搞我骗吼，我甲你逼来入去关，哦，上个需要就入去关啊。第二吼，你无毛病，
啊，无即个中央一个官位互你做，啊，你若袂当做，啊，无叫恁小弟仔吼，上火上咧，也袂顶啦，就叫恁小弟仔吼，起来起来上班啊，啊，即个无奈人吼，规家伙啊，都去政府官员咧上班，吼、哦，所以伫即个只吼，各大家做参考。民进党因的毛病真正是有够多啦，吼、哦、啊，所以吼、哦，咱也拄到民进党这兄弟人讲吼啊，其实吼、哦、无啥物男女恶斗，没有什么男女恶斗，即嘛是公理、正义、是非的斗争，咱爱讲公理、讲是非、讲正义，甲民进党就讲这个，吼、哦，讲是非、讲正义。真正中华民国改一个名叫做台湾共和国，台湾也是安尼啦，唔是讲我陈忠峰改一个陈文忠，我的名就较好，袂安尼啦。那安尼我早就去改啊，对不对？所以大陆伊咧打压咱中华民国，唔是民进党的时代咧打压，国民党自迄个民国十六年就甲伊国共内战，这甲即摆民国一百十年。这要一巴掌啊！所以吼、哦，唔是讲民进党的因卡是伫遐咧战争，真正跟共产党战争的是国民党吼、哦。所以咱支持国民党，咱坚持咱的理念，咱是真正是为中华民国的子孙来设立一个真好的一个净土给大家啦吼、哦。啊，这个是，好不好？是，因为这个时间关系啦吼，咱这同先进同事吼，陆续的来吼，啊，咱这个对我来，哦。检国胜检察委，哦，来。哦，谢谢。